Hello, Patrick. Lucas 这两天跟你玩爽了啊？来吧，来吧，去吧。谢谢啊。没事。拜拜。Lucas 的暑假生活就是到各个 party、朋友家玩 ，sleep over， 太开心了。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的视频，我的名字叫李斐，我是生活在洛杉矶尔湾的地产经纪。刚才那个小男生是我的儿子，那个胖胖呢是他最好的朋友 Patrick。那我们跟 Patrick 一家一起去过很多地方滑雪，过去我们拍了很多外出旅行的短途的视频，我还拍很多日常生活 vlog 以及看房的视频。那今天呢，可能会是一个没有什么主题的日常生活日志分享，欢迎你订阅和关注我的频道。很多朋友会问我用什么相机拍摄，我现在手里拿的这台是索尼的 A7S3 加上12-24mm 2.8GM 的镜头。那我另外一部相机是这个索尼的 FX3 加上24-105。那昨天我发现这台相机做了一个重大的固件更新，拉开了现在跟我手持的这个 A7S3 的距离。本来这两台相机里面的内容是几乎一样的，只是它多了个风扇而已，但现在它变成一台完全不同的相机了，有点像电影相机一样，加入了很多新的元素和功能。所以我今天可能要花大概好几个小时时间去学习怎么样更好的使用它的新的功能。这就是我们拍 vlog 的叫 learning curve， 就是你要去学很多东西，花很多时间，然后把它投入到你的拍摄当中去。刚看了一下这次 FX3 的升级，对拍 vlog 日常应用没有任何的帮助，往更专业的方向迈进了，日常几乎使用不到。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来说，如果大家问我拍 vlog 应该用什么相机，我觉得现在最好的选择可能就是 A7S3 吧，上面旋钮又比较多，使用起来比较方便，专业级的那些你又用不到。所以过去我是用两台，我也推荐两台 A7S3 和 FX3。那这次升级过后，大家再问我的话，我就说 A7S3 就好了。昨天是很神奇的一天啊！我不太研究星座和什么水逆，但我相信昨天大概就是水逆了吧。昨天我连续打翻了两杯奶茶，还把我的相机、无人机等全部都洒落，从包里面掉在地上摔坏了。也没有摔坏，就是擦伤了机身。昨天我跟我队员开完会之后，昨天礼拜四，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我儿子来找我，很贴心的帮我买了杯奶茶，说爸爸给你奶茶，我说好，我送他去打棒球，我就把奶茶放在这上边，用手去开门，开完门之后我就忘了奶茶在上边了，我就按了一下这个键，这个门打开让我儿子进去吧，整个奶茶在上边，啪，前面全是的，而且奶茶嘛就好粘的很难擦，我就打开一杯矿泉水在擦擦擦，这就不讲了。我儿子到了打棒球的地方，把他喝的半杯奶茶给我，说爸你能不能帮我扔掉，我把他的半杯奶茶顺手放在了这个地方，想下车时候帮他扔，我当时在干嘛来着不记得了，然后一转身啪，整个撞洒了之后连珍珠都掉出来，掉到我的座位上，又擦了半天。再紧接着他打完棒球回到家，我把平常在这边有个包嘛，我里面的装备拿出来的时候，我忘记了，为了懒省事儿，我那个包的拉链是不拉的，这样我拿出来东西可以很快嘛，我没拉上那个拉链，把包背起来转身就走，然后我的相机、无人机、镜头、遥控器不拉不拉一堆东西掉在这边的，不算是水沟啊，但是地上都刮花了。所以昨天是很神奇的一天。然后我回到家，我太太就跟我说了一句话，不要抱孩子。
昨天在发了一个朋友圈阐述我的一天的 drama 事情之后，水逆事情之后，有一位网友留言说我是明显的精神衰弱，长期睡眠不足导致，吓了我哟，考虑要不要回到国内上班的时候的习惯，睡个小午觉。Fifi，怎么了？今天心情怎么不太好啊？睡。Why？ 睡觉。哦，刚睡醒啊。你跟爸爸一样也缺少睡眠啊。你晚上睡太晚了，知道吗？今天晚上回来早点睡。Let's go。想在车里睡。我想在你房间睡。啊，想在我房间睡啊？为什么呢？哥哥不在。哦，你走前门走，你换鞋从前门走，我车停在外面了。你拍过爸爸？因为我喜欢你啊，我拍你现在的样子，我将来就可以看到啊。喜欢你拍我。你喜欢我吗？我喜欢你，但是我不喜欢你拍我。你说的根本就不是事实。我上次我说我不拍你了，那你以后在电视上看不到你了，你还说不行。这叫自相矛盾。Do you understand? 我的是自相矛盾。Go. Hello. Go, go, go. 拜拜。米娅那天在家里还学你，说你每次上课之前都要一下。菲安娜的小提琴老师好像也开始知道我拍 vlog 了，大概也看我的视频，她女儿也看到，然后就说菲安娜在每次上课之前都会跟爸爸 kiss kiss。 这个问题曾经被一些观众也 diss 过，但是我选择不接受这个批评。昨天的视频很多人 diss 我说我对 Dylan 管教太苛刻太严格太越界了，说实话只是因为他们不了解我跟 Dylan 之间的关系而已。我们之间已经不像是单纯的同事关系了，或者是我是团队的 leader 他是团队的新人或怎样，其实我们已经非常 close 了，比朋友更 close。 我在回复中说你看他到我家可以不敲门直接进我卧室的，然后他可以帮我买衣服不经过我的允许直接 zero request， 我真的就像一个小兄弟一样。曾经有人说是不是我大儿子，当然差别没有那么大了，我觉得像个小兄弟一样。我觉得在很多方面我管着他或者是指导他是应该的了，是我应该做的，是我的责任，我也必须要做。比如说最近我开始跟他讲很多关于拿了佣金支票该怎么处理这笔钱的问题。他现在的消费习惯还是非常美式的，在加州长大的孩子这种习惯，提前花钱，就我们可能一个交易快要做成了还没做成，他已经假设这个交易做成了，把他能够拿到的钱都已经花完了。这个你说应该吗？我觉得不应该。虽然美国人都是这样的，但我跟他讲，我说你不应该这样。那正确的做法应该是肯定是先结束拿到钱之后你还要划分一下，对吧？多少钱缴税，多少钱用来再投入生产啊，投入广告啊宣传啊，多少钱用来储蓄，剩下的是你可以消费的，你可以花掉的享受的。他这个你看现在在 Vegas 呢，对吧？每次结束一单就出去玩一下，当然没有结婚没有孩子没有房贷什么都没有，是负担轻很多，但我仍然不赞同这种消费理念和习惯，所以我肯定要管他，我要帮他。那只是因为你们不了解我跟他之间的这种亲密的关系，所以你们觉得我对他管得有点越界了，其实并没有。Hello， 这么可怜的吗？爸爸去接哥哥，哥哥回来跟你玩好吗？摸摸摸，看看姐姐在院子里画画。老婆，看我装这个笼子了吗？终于干个家务活，好累的，腰都断了。赶紧让陈毅帮我们那个洞洞墙装上。这个板子在哪买啊？我先把东西买回来。Home Depot就有。
Hello. Hi, Coach. 我知道那个 GPA 的老师。嗯哼。他好像在 Major League 打过。这个你已经告诉我了。哪个？GPA 的那个教练是之前在好像 MLB 吧，嗯，是Brewers 的捕手。哇哦，好厉害哦。好像 Lucas 棒球队的另外一位爸爸叫那个孩子叫 Sean， 爸爸叫 Patrick， 他从一个商业联盟叫 GPA 专门管体育运营的这种找了一个教练来组了一个新的球队，把 Lucas 还有他们之前球队上打的几个比较好的孩子组织在一起做一个新的 tribal team。 那他们这个教练就是之前在美职棒大联盟打过职业比赛的，非常厉害，在尔湾。所以尔湾真的像我以前讲的一样，藏龙卧虎，有比利时国家队网球选手退役下来的，有好像现在国足之前有个哪个明星在尔湾住，然后篮球的我们前面在 Tustin 遇到过一个在CBA 还在那里打外援，就很多专业人士了。包括我们现在路对面是最火的那个新的电动汽车叫 Rivian， 他们的总部。所以尔湾是一个真的蛮不错的地方，不是大家作为什么地产经纪人就要去吹捧尔湾或者是怎么怎么样，就平心而论，我们在这里居住和生活，我们觉得资源很丰富，机会很多，这不就是我们想要的吗？你给我看什么？你不能拍。不能拍啊？对。我以为你要我拍下来，将来可以在电视上看。你不喜欢看自己的影片吗？你每天早上都要看自己的影片。如果现在不拍下来，你将来怎么看 ？Just show me. Show me. Let me see. 你画了个谁啊？你画了个爸爸，还是画了个妈妈，还是画了个你自己？我画了一个孩子。我看看。我看。画得好好啊，天！不好。画得很好 ，good。留下来啊，将来给 Heidi 看看，好吗？嗯 ，love you。哎 ，Heidi 呢？在房间。哦，好吧，没事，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院子。我最喜欢的是我们的院子的朝向，是早上太阳从这边升起。下午落山在另外一面，所以下午大概三四点钟四五点钟过后，整个院子是阴凉的。每个人喜欢朝向不一样，我是喜欢这种朝向，那也有人会喜欢说院子西晒看夕阳美景。 Personal choice, don't judge, 就像不要 judge 我跟 Dylan 之间的 relationship 一样啊。在这里呢，你怎么了？你的 relationship 怎么了？大家说我管 Dylan 管得太严了，管得太宽了。管了什么？就什么不要吃太喝太娘的东西，什么反正就说不要 diss 他。Let him be, 忍不住啊 be himself, 忍不住啊。我跟大家解释，我说现在关系已经不一样了。嗨，我是你的李凡，今天我的日常小伙伴继续更新。这是我的儿子 Lucas， 这是我的 wife。没用。
平时很少用前面这个滤镜啊，今天升级了新的系统，把这个滤镜也装上了，然后光线会调得比较暗，也没有用平时拍摄的这个 S-Log3， 就是用原生直出的这个画质，结果发现好像相比较之前很明亮的画面啊，就是很亮，然后暗部的细节都能体现很清楚，这种暗暗的画面有点电影感，有点怎么说忧郁的气质，哎，我还蛮喜欢的，所以我在想是不是把我这个 S-Log3 的画面也调得特别暗一点，我今天在编辑的时候我会把亮度在后期编辑的时候降下来一点，看看是什么感觉，但总体来说我喜欢比较明亮的，比较阳光的，比较就是暖的画面，但今天这种暗暗的给了我另外一种感觉，也蛮不错的。